啊，那个左右怎么控制？就是用手这样转，你可以转看看。因为我跟你介绍一下，我先介绍这个嘉泽，这是我们新北市民进党市议员现任的李坤城李议员，这是马拉松选手梁嘉泽。太棒，我知道梁嘉泽，常常那个运动笔记上有讲这个。各位看小小的窟窿，如果自己推看看是什么感觉？我的小心龙，这个在慢跑，不过就是去年才开始慢慢跑。什么出点力，要出点力。下一个关卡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，与我的身障同志一起长征。其实很多人就问我说，骑这么小段的路，不需要用长征这个字眼。但是如果你只是一个直立人，直立人是我们身障者称呼四肢健全人士使用的名词，就像李坤城市议员，他本身就是一个直立人，像我们的张嘉泽马拉松的选手，他本身也是一个直立人，用直立人走这种东西，其实你蒙着眼睛都会很容易走过去，但是对我们很多的身障者而言，这个我觉得有时候比登天还难，甚至你完全是用你的性命去冒险，这是真的很不夸张的一件事情。其实那好看这个一公分左右的一个高度部分，其实这一公分的高度就可以把我们天堂跟地狱给隔开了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好，我谢谢议员李坤城议员，谢谢你。感受得到，其实政府在做这个道路的一个设计的时候，他完全忽略了这个平坦的地面，他有时候为了造比较特别的一个路面，他会用很特殊的材质，其实这些特殊的材质最后会让我们很多坐轮椅的朋友挚爱难行，因为有很多的部分，其实如果有机会各位到了一个松渊那个文创区的时候，我们很多轮椅常常那边会发生状况，是因为政府为了美观，他没有顾虑到人民行走的一个安全部分。其实我去那边好几次，我常常看到很多的一个女性的朋友穿高跟鞋走在那边，有发生摔跤的事情。我觉得政府在这个交通那个路面的安全部完全都是忽略掉的。而这个东西，其实我们在一直在跟政府呼吁他一定要改善的时候，他无法去理解，他都会认为我们要求太多了。大家在边走的时候可以看看这些停车的格的部分，是不是政府画出来的，还是这些厂商画出来的部分？其实有人行道，却是我们不能走在人行道上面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的轮椅族的朋友，我们只能危险的走在马路上，因为人行道全部被占据了，和政府完全的不信。这就是一个非常启蒙人的一个事实。我不知道针对这位驾驶先生讲什么，但是我们常常遇到是这样子，有很多人不止骑车啦，或者停车，他就把这个斜坡道当成他一个非常停车的一个空间。去买一瓶饮料，他怎么进去的？很多时候都可以帮他推，对，看他怎么自己进去。好难哦。好，不努力的哦。那我想进去买一瓶饮料，但是我都进不去的。而且这不是一个民营的部分，这是中油他主导的一个便利商店的部分。
那个板凳很壮观。